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啊，我现在看到那个智能飞行物啊，从水里起来啊，斜着的起来啊，湿漉漉的啊，湿漉漉的，湿漉漉的，然后在飞的时候，湿漉漉好像冷了，湿漉漉的啊，湿漉漉的，然后又爬高了，又开始爬高了，从海上爬高了啊，慢慢，刚才那是斜的下水嘛。稍微沾了一下水又起来了啊，爬高了啊，现在身上是湿的。你说现在是智能飞机，我身上是湿的啊。现在智能飞行物身上是湿的。它又开始爬高了。它又开始爬高。大概状况这样啊。